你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，不是你，鸡怎么会离开我？啊！是他，他不会听你的，赶快报警！姐姐，放心，过了今晚，你就永远是我的，你根本就不爱他，你太自私了。哼，你呢？啊？至少我在大学的时候对他的喜欢不比你少。我们大学就认识。 是我先认识你，但是你没有注意到我。这位老，你想想，等等，大学的时候，是不是他对你的爱比你更多？他全心全意的为你付出，但是你到后面，不断的出轨艳遇，难道不是你先辜负他吗？ 你可以为我卸掉你的盔甲吗？